是是是，那你当然要介绍韩国。是，我就今天来介绍一些韩国的东西。那莉迪亚是要带我们去哪？美国，美国。旧金山。那再来是丽文，你是英国。英国。然后日本。萨瓦迪卡，萨瓦萨瓦迪卡。自己啊，没有人要照的。那顺序要先看。选我，选我，选我，我压轴也可以了，可以，没有在怕，对，没有在怕。韩国好了啦，因为我这里地方我没有去过，就是韩国。真的，而且又有这么多人去过韩国，韩国到底有什么好逛的？所以金老佛爷要特别介绍的是。通常就是外国人去韩国第一站就是明洞、东大门之类的，对对对对，比较就是大家都普遍知道的东西。然后就因为有一些家庭，因为刚好暑假，所以大家带着小朋友逛明洞啊、东大门，太人挤人，就怕小孩就是会不见不见啊还是什么的，就是比较担心。这时候我要就是介绍，因为这边是开幕没多久的一个地方，就是。叫做阐释乐天百货公司，但是它非常非常大，面积真的是一天逛不完。里面呢还有水族馆，所以就是对很大的水族馆，不是看现，你是说现捞现煮？太大了吧？不是，那是带朋友，带着小朋友，就是因为吵着。只看妈妈的东西就很无聊啊，就是带着小朋友去看一些就是海洋馆、海洋那个水族馆，然后就看鱼啊一些东西，就是不会小朋友也不会不见，因为它是室内的，就吹冷气。然后呢，还有大家一定要去的是乐天超市，首尔站已经非常大了，但是首尔站没有卖的东西都在就是在阐释的乐天超市都有卖。其实像很多台湾人去为了要买一些礼物回去送给亲朋好友，就会去这种地方，就一次买，然后一次因为它是还有名牌馆，就是从还可以退税哦，对，有退税。他们乐天的他可以直接整箱帮你寄到你家，寄到你家，那都是 only cash 吗？没有刷卡也可以，就是很方便。因为我第一个就介绍是因为大家都已经知道，这里面呢，这还有一些金秀贤的一些巧克力啊，就是对，就是。包装金秀贤的巧克力，多敏俊是咸的还是甜的？甜的。金秀贤巧克力，所以我刚有点。金秀贤包装的那种，就是巧克力也在卖，然后其他乐天是没有的，因为它比较观光，所以就比较没有卖。然后这个是，就是因为大家可能没看过玛格丽米酒嘛，米酒的软糖。啊，真的假的？对，你看，大家都没吃过，对不对？玛格丽就是酒精的那个那种哦，对，就像我们的高粱的，对，类似的软糖，可以吃，可以，大家可以吃哦。有一样，有烧酒味，真的吗？有韩国那种烧酒味，那种米酒就是对，哎，真的有米酒味，对，好像点烤猪皮啊。然后还有女孩子就是一些。就放在卫生棉条，没有没有，好大一条，它是有一点火腿，火腿，这个在那个韩国的一些杂货店都会有卖，对对对，超商都有，对对对，然后它里面有包含起司，刚刚应该是先这个再对啦，你看顺序要摆好，怎么上菜顺序，就是有那边红色，然后把它就是撕开，然后就一个一个好像香蕉一样，就把它撕起来，香蕉，这个好像是有鱼的口味，对啊对。对，就是不要太就饱满这样子，你三二的时候就是一点点，是古辣鱼的竹轮，有一点点鱼板呐，对，鱼板的味道，然后一个这个应该是大家都知道必买的一个向日葵的巧克力，对，这个也很好吃，但是它是里面包就是向日葵的那个种子，就很健康，但是它就是又甜，就是巧克力的味道，就是还蛮就是年轻大到老都很喜欢。那我们吃完会不会一直向光？还有这个，这个饼干是在韩国真的吗？超红的一个饼干，这个，有很甜哦。好像那个菜市场卖那个有点虾饼皮，怎么会一个一口接一口？甜的，很适合配酒啊，对啊，对，配酒啊什么的。你有没有发现？什么？他自己都没吃。对。
齿会卡。对，这样子。你啊，我第一次上女人我这一套，长有点像。没有，因为我第一次上女人我这一套，我怕就是这样子。你们两个加起来就是500啊，250，250。对，然后我有一个，就是我私底下很喜欢逛的一个地方，叫做 Olive Young。 哦，对，哦，很好逛啊。对，这边呢比较多的是美妆的产品，然后就是想象成台湾的，就是去叉叉跟就是那个康叉叉的那个两个合并的意思。然后呢，这边比较特别的是台湾，也就韩版的女人我最大介绍的一些，就是所有的产品都会在这边展示。所以女孩子看到电视，然后啊，我就是想买，然后直接过去那边买的话，就很齐全，可以买得到。然后它比较特别的原因是，它也里面也有一些，就因为医美的那种就是保养品需要就是医生透过医生购买，所以就它里面也有一些就是专门的人都在介绍。对对，然后就很好逛的一个地方。然后还有一个是很特别的，因为它是也有艺人，很多艺人也有就是喜欢水饺皮，它很像水饺皮啊，很像一层一层的水饺皮。对对对，然后呢，因为它直接放在冰箱，然后呢，就是因为女生就是就会变水饺吗？没有，就是洗完澡之后啊，就是我去角质，就是每天都去角质，因为它会就是这样子，就是慢慢的，就是好像是化妆水一样的话，就是它会就是软化角质，所以就变成就是就光滑的。哦，光滑。那为什么一定要放冰箱？因为它很清凉。哦。就夏天的时候，就是也可以，就是好像是镇定一些效果。